爸妈，你千万不要在孩子面前做 Superman， 因为如果你是 Superman 倒下了，没有人会救你的。所以我们说，当孩子进入青春期的时候，你要小鸟依人，就算是爸爸都要起来吧。哎呀，这个有点高，爸爸腰会闪到，帮爸爸装一下，爬上去跟他讲，爸爸脚没有力，帮我爬下，帮你扶。妈妈更容易，很重，帮妈妈提一下。哇，太好了，是妈妈的心肝宝贝。像这样子的话，要常常说，这个有什么好处？首先，第一，你向孩子示弱，孩子会看到他的重要性；第二，孩子的自我价值感会出来。当孩子有自我价值感，他的自信心他就会出来了。他会觉得说，我在这个家是有存在感的，有归属感的。现在很多小孩子就是没有这个东西，他在学校被打压，在朋友被排挤，回到家，爸爸妈妈又不懂得欣赏他的好，你说，请问这个小孩子他怎样活下来？所以我们跟爸妈说，爸妈，你千万不要在孩子面前做 Superman， 你要小鸟依人。